他讲的这些，他绝对不是不知道，他是说谎被拆穿。可是当一个当这个风险为什么用一个谎来作为基础？就是告诉什么风险形成的背景，他不让你知道。好、哦，所以当我们哦，我没有证据，真的我没有证据，但是我真的就是说，当你没有办法让我，就是你用这些谎言搪塞我的情况之下，那也很难怪啊、哦，难怪我们律师啊，就是说，哦，就有人讲说，那个版本是不是人家塞给你？是人家塞给你的，哦，就是，好、哦，就是为什么我们要去面临这个风险？那、啊、这个风险为什么形成？那、啊、是不是人家硬塞这个风险给你？哦，那对人民是有风险，对某些人来讲，哎、欸，他可是有好处。哦，那所以说这个风险形成背景，你没有清楚的情况之下，你没有办法去做出啊、哦，你没有去办法做出一个判断，判断什么？这风险是不是你应该要的？那我再拉回来，我今天一直在想办法，就是说让福茂不真的不是福茂，我说合适，合适也是一样。我们发展核电，其实到目前为止还是一样，有这样的很高的一个疑虑，就是我们是因为我们能源需求去发展核电吗？那你为什么会摇头？你为什么摇头？因为这就涉及到一个什么风险形成的这个背景。你可能不觉得，就是你的认知跟他的认知是不一样。他跟你讲说，我们为啥承受这个风险？我们要承受核电的一个风险，因为我们需要能源，因为这个需要能源的这个背景，所以去形成这个风险，让我们来承受。可是你摇头，你会觉得说，不是，应该不是这样，应该还有什么样的原因？是，而那个原因会左右你要不要接受这个风险。我说假设，因为我真的没有证据。我假设，假如说同样核电的这个政策也是别的国家塞给你的，那你要承受这个风险吗？因为说莫名其妙。如果说真的啊、哦，今天假如说因为没有核电啊、哦，在这边我要用粉笔写，而不是用 PowerPoint， 对不对？我也用麦克风，我要喊很大声。啊、哦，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这个风险或许我们就说，哎，这是一个什么需求，一个需求的本质啊、哦，那让我们去决定要不要接受。可是如果你那个风险形成背景不清楚的情况之下，哦，我觉得这是一件，就是说，那你也没有办法去判断说我为什么要这个东西。可是这个风险的形成背景，你要我自己去找吗？还是你应该要把话说清楚啊、哦？那在现在最令人诟病就是什么风险影响的一个冲击还有范围，啊、哦。因为我有没有把它说清楚？啊、哦，而且呢，啊、哦，不说清楚也就算了，啊、哦，就会找一些产业代表，然后出来信心喊话，啊、哦，信心喊话，并不能去回答影响冲击跟范围。信心喊话那叫催眠，那不是一个风险管理的方式，啊、哦，那再来就是还有回避的可能性，啊、哦，还有。哦，就说这个东西一定，我们一定要吗？你要不要说清楚？比如说，好，我们要跟其他国家做生意，可是呢，他就把那个说，他给你错误的讯息，他跟你讲说你要先签服贸才能签 TPP， 对不对？那于是想，你就会，我相信很多人就想说，哎，真的，那我没办法回避啊，啊，你们为什么要挡服贸？你们这些人为什么你们何居心何在？你这样阻碍我们跟国际做生意，为什么？因为他就跟你讲说，我们尽量回避的可能性。那最后当然就是脆弱性评估的部分，也没有哦，它就是避重就轻啊。其实脆弱性评估到最后就是三个符号 Z 大于 B 的啊。好，那再来就是所以其实我觉得这个问题的话啊，如果当然就是这个问题的分析方法有很多种。那我一开始就说，我这就是说我最近是尝试的从这个风险预防角度去切入去思考这个问题。哦、所以我刚刚的这个整个理论的铺陈就是要去陈述一件事，就是说这个是一个风险问题，它是一个风险问题，而且它里面它甚至是一个什么风险问题的一个什么一个升级版，从它影响的层面，从它背后的还有一些政治上面的一个、啊、一个风险，会导致于它的不确定，或者是甚至我觉得是蛮确定的，确定它对我们就是很不友善，就心存不轨啊。那怎么样去处理？怎么样去处理？那这个事实上，我觉得说，是可以从有一些原则来切入了，也就是说，好吧，我们现在来讲说，因为福茂让我们觉得不放心，我们不放心，所以我们要来审查，我们要审查嘛，对不对？审查的话，必须要有一套游戏规则，要一套
查，那个东西叫什么？监督条例嘛，对不对？那监督条例如果好，所以第一个我们确定一件事情，监督条例是需要的，对不对？需要的。可是那什么样的监督条例才是好的，才能够真正的去处理这个问题？那他你必须要一个方向，给一个方向啊、哦！因为最近有学生问我说，为什么这个程序一定要放在那边，这个程序要放在那边？啊，如果不这，如果说哦不这样子会怎么样？哦，那对于这个问题的话，其实你可以从不同角度切入，没有错。那像我们政府就一直很喜欢从哪个角度切入？他一直抓住两个重点。第一个，他就说，他说这个是什么？第一个他说我不让你监督，原因不是因为我要躲避，因为他就说这是什么？是固有行政权。他说这个什么条约或者是这种国际协定的一个什么这个协商是行政固有的权限，所以呢，这种情况之下你立法要尊重我，所以你不能来审查我，这是他第一种论点。第二个论点，他又提到，他就说，因为呢，这涉及到什么？涉及到国家利益，是不能轻易曝光的，所以审查的话就曝光。所以他从这两个角度切入 ，OK， 你可以推翻他，推翻他之后，你就说你要破要立，你破除他的一个谎言之后，你要用什么东西立？好、哦，那我只提出我的浅见，我觉得我如果把它定位是一个风险的话，我觉得那你必须要先掌握你用什么原则去看待它。那风险的话，在目前全球的一个处理的方式大概有两个阵营啊，欧盟的阵营跟美国的阵营，那态度上面是分歧很大。欧盟这边的话，就是他会认为说，如果就是说你这个东西本来就存在的话，那纵使你就是说你这个风险本来是不存在的，但是你这个那你现在增加了这个风险，纵使我没有办法去证明你的话啊、哦，我没有办法去充分的证实，但是只要我可以合理的提出一个论述去相信说，这个造成损害是无法恢复的话，那这时候我可以来对你加以管制，啊、哦，加以就把这个风险来做一个控管。可是美国这边刚好相反，他就说，如果你没有办法证明它比你没有办法证明，纵使它有风险，它有一定的可能性，但是你没有办法证明说它真的会，它跟其他的情况，一般的情况比较起来，它真的造成损害，那你要把它当作是一般的事项，你听懂意思吗？那个对风险的一个什么一个态度上面是迥异的哈、哦。那所以说这个到底要采取哪一个啊、哦？采取哪一个？那但我个人的立场就是它是前面这一个了啊、哦。为什么？因为从随就是说，随着这个风险。哦、风险如果是越大的情况之下，如果风险越大的话、哦、我相信他们有国本的、啊哦、这是我相信。那 你如果不相信的话，这是个人的这个价值选择、哦、那或许你就说、欸、那我应该想办法去证明，如果没有办法证明的话、哦、那你就不要、哦、比如说你有没有去翻到那个习近平的一本日记，写说我哪一年、哦、就一定要把台湾拿下来、哦、如果你没有拿到这样子的一个证据的话，那你就想说他只是跟纽西兰是一样，他跟新加坡是一样，所以呢，我没有办法证实他真的对我有这个并吞的这个具体的一个时间表意图的话，那我就把它当作一般国家。你要不要这样子？不要，他有反分裂。很好，你可以举对啊，就是所以这个是可以去，这个应该要去谈的。那我觉得现在真的，我觉得一语一句谚语嘛 ，elephant in the room 嘛，什么叫 elephant in the room？如果一个房间里面也是 elephant 的话，是每个人都会看得到。那 elephant in the room 这句话意思就是说，他明明在房间，可是大家都当作没看到。你要就是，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相怨的问题，就是说，他对你怎么样，其实你都心知肚明。啊、哦，不要说什么，不要说去，不用去跑到他们那边去把那个反分裂法拿出来啊、哦，你就看《中国时报》怎么样对待我们就很清楚。中国时报，我觉得中国时报它已经在让我们，要让我们慢慢接受，慢慢习惯，以后是大家就是这样，或者可能还会更糟啊、哦。OK， 好，时间有限，我赶快进行啊。那所以说，抱歉啊，因为真的每个人所学有限啊，因为我对风险预防这方面啊，风险预防这方面，风险管理这部分，是我比较有研究的地方，所以。就是说我只能从我比较研究的角度 提出说这个问题，我觉得应该是这样来看待。那如何把这些 SOP 把这些 SOP 能够纳进去在我们的这个监督条例里面、哦、这是我觉得是一个方向、哦、那是不是可以完全 match 这个必须要进一步，因为这是我初步的一个发想、哦、那再来第二个就是说除了这个之外是不是还有其他的、哦、那也有可能、
好，有可能。那无论如何，就是说，你也可以从这样子的一个 SOP， 就是说，假如福茂真的是一个风险，它带来就是一个风险，你也可以用回溯性的方式去做一个检视，就是说它到底做了多少。你看，我去跟签了一个福茂，而且已经送到立法院，而且差一点被送到院会去。那他在决定要送到院会之前，他这些东西做了多少？啊，如果他是一个风险的话，他应该去做这件事情，但是他到底做了多少？啊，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啊，是一个很严重的一个问题。好，啊，所以福茂其实下一步的一个审查程序，啊，还有就第一个是程序的问题啊，我觉得第一个是程序的问题，第二个就是说，好，还有那一个什么，你那个监督的条例内容是怎么样？那像之前呢，啊，哈，就说那个福茂协议啊，哈的那个，就是说要送到立法院啊，要去审查啊，要来立一个监督条例之前，还没有定论啊，刚开始现在吵这件事情，就是说，就是说好，我没有审啊，因为马英九在那个哪一天呢，啊，就是3/23，因为3/22我带学生去，3/22我带学生去校外教学，3/23我去台南市党部。然后那一天就听到他在讲，哦，他就讲说，欸，我没有审查，哦，我没有审查，啊，所以说，哦，因为他已经下旨是说，欸，我们要逐条审查，逐条表决嘛。于是接下来就变成说，那要真的要审查要表决，可是问题是你在哪一个立法的阶段，哪一个立法的一个程序？那所以说，在这个国民党跟立法院这边的话，就是会比较轻。你看，他都院会，哦，院会，哦，那。这边是模糊，哦，他没有跟你讲说在哪边，哦，他就说，哎，主要审查，主要讨论，哦，对不对？那他没有跟你讲在哪个阶段，那很明显就国民党跟行政院这边就说，哎，应该在院会，啊，那民进党他说什么？他说要退回嘛，哦，那如果纵使没有退回，其实就说他退回如果没有办法，这目标达不到，他退的求情是什么？就是要回到委员会啊，回到委员会。因为我本来是想朝这方向，因为我之前跟四位在通电话的时候，我就在讲说，其实到底应该在院会还是要复委？我觉得这个不是任选机制，这个要就是说不是说啊，你多数就会决定在院会还是要复委。如果这件事情的话，它本身必须要充分的去做讨论，甚至要请这些官员啊，他必须要来说明，必须要做一份的话，那你正确的程序应该就是在委员会，起码应该在委员会，而且这只是最起码的要求。所以如果是院会啊，如果是院会，那答案是不对的。但是你会说，那答案不对，那可是你是国会自律哦。那时候我在电话说，我就跟他讲说，可是我很想去讲一件事，就是说国会自律有所谓的极限，有它的界限。那啊，我们这边有没有法律系的同学？没有，只有你，你要帮我进一步延伸去思考看看，哦，因为我要讲就是说，其实国会自律真的，我们宪法对国会自律真的没有任何的一个规定吗？或者说，我们纵使宪法没有规定，可是我们大法官的解释有没有曾经对国会自律这边做一定的限制？其实有，法律保留不是有分层级化吗？最重要的事情要国会自己决定，哦，那如果呢没有那么重要，它可以叫所谓相对国会保留，就是说你要照规定，但是你可以规定授权条款给行政机关去定法规命令，对不对？那换句话就是说，这边就已经告诉你，就是说有些事情如果很重要的话，你必须要国会自己规定，也就是说，如果你要自己规定，你不应该授权出去，你授权的话这是违宪的。那这种情况之下，就没有所谓的绝对国会自律啊。国会自律它并不是那么绝对，而是要看它所涉及到的一个内容。那我是要进一步去延伸，就是说，好，那有些事项不只是要国会保留，就是国会你要自己规定，你要自己决定，而且你还必须要在适当的程序来做决定。那如果你不这样解释的话，那是不是可以怎么样？因为按照立法院职权行使法，他只要有30个人，他在一读会的时候30个人。我有没有记错？30、20个人联署就可以不用复委，就不用复委。不用复委的话，你就不用做这些程序了，不用去做这种在国里面去跟这些官员做 debate，啊，去做一些辩论。那这样子可以吗？如果一件事情只字体大，然后难道一个只字
上面 人数的一个累积，然后就让它生效吗？好，我觉得这个部分，好，我本来想要朝这个部分的，时间差不多了。我也有搭高铁压力啊，所以我也要注意时间。好，所以我在想说，是不是有这个可能性啊？不过这部分比较需要一些更深层的一些宪法释义学的一些研究啊，所以这部分我就先，我只能分享到这边，我还没有办法去建立起一个很完整的一个制度啊，一个理论的架构。好，那谈到这边就是说，好，大概是这样子。接下来可能啊，我要讲另外一件事，就是说。两难的抉择，我已经顾不了那么多了，我安排什么就讲什么好了。好，我所谓谈论就是说，不知道有没有一直顺着那个逻辑下来。不过无论如何，就是说，在反人跟反服贸啊，我今天一直在尝试做这两个的比较啊，就是说，别人去质疑你的立场的时候，也会提出这样子的一个啊，进一步的这样子的一个一种比较讽刺的方式来回击你。他就会说，你反核电了，要不然你不要用电啊，你不要吹冷气啊，你不要吃火锅啊。你其实吃火锅是很对，没有错，很耗能，因为你要吹冷气，那明明对不对？而且夏天吃火锅，对不对？你看冬天到户外吃火锅，那我们都喜欢，而且你知道最好玩的是啊。我是彰化人，我彰化子弟兵，彰化子弟的哈。那我是念成大的时候，我去台南定居，后来也成了台南女婿。我到台南，我最大的一件事就是，到台南第一个感受就是好热，好热。那再来就很惊讶，就是说台南人怎么那么爱吃小火锅啊？对不对？台南对你会觉得很奇怪，可是这个很不环保很不环保哈。那就说我们要尊重文化，对不对？尊重当地文化。然后反服贸可能会跟你讲说，那你都不要跟中国做生意好了，那你也不要赚中国人的钱哦。人家来这边观光嘛，你要卖东西给他，你说我就是有自己，我不用买。那不然他有说，那你也不要去中国观光啊，你不要跟中国来往啊。甚至现在还有这样的声浪，就说那自然这个什么国际贸易嘛，自由贸易本来就是你不能去阻碍人家进来你的市场，就好像你也想要去别人国家市场一样。那你们这样子的话啊，你这样子的话都好像你要好处都拿尽啊。那这种情况之下啊，而且还订了一个协议之后要给他推翻所以就是说，那你干脆都不要自由贸易好了。就有这样的一个那你们觉得呢？真的是要这个就不能这个吗？那怎么样？都不要跟他有任何的接触、都不要跟他接触、对啊，而且因为重点是，是我们赚他的钱，是财团赚钱赚去的，跟我没有相干啊。他为什么我要忍受？我要忍耐那些？好，还有没有类似的看法？嘉怡。讲核电的话，因为核电其实只占台湾电力结构的10%几嘛，所以既然有一大堆替代核电的产品，还比备用的能量还要少，那既然有替代方案。反核就算没有核电，还是有别的电，所以我觉得它那是完全不成立。那服贸的话，我觉得我们要防止的是被中国控制，而不是拒绝跟中国接触。如果今天中国变一个很民主的国家，我们当然可以跟他做好朋友、做邻国。可是他如果是对我们怀着想要控制我们，或想要把我们变得跟他们一样的话，我们当然是不想。他们变得跟我们一样，我们可能可以接受；可是我们变得跟他一样，我们就不想。所以好像也不是那么一拍两瞪眼的事嘛，或者说没关系，一拍两瞪眼也没有关系，这是我的价值的决定，对不对？啊，不懂一个你要选择哪一个？我这边不会包办到女性同胞啊，因为这个是某一个知名电子企业他们征才的时候 interview 的问题，你建议回答吗？你可以不要回答。如果是你今天遇到这个问题的话，你要怎么回答？如果健康人不见得两个要选一个，两个都不要，那怎么办？你不用补啊？你是这样想啊，对不对？啊想你后来是用不了，我不是说这个客观来讲还是会这样子。好，那结果有没有听过这个听过这件事情？不知道，没有听过，谁才会录取？你知道吗？你觉得秃头会录取还是秃头没录取？不是录取的
是我两个都不要，你录取了。不过他会进一步问你说，那你要怎么不会变成两种其中一个？也就是说，你可能会面临到二选一的困境，但是谁说你不能 create 第三条路？其实他就是正确答案就这边，人家给你的选项。选项是别人给你的，但是你到底多少选项不一定是只有别人给你选项才是唯一的选项，或是唯一的选项。所以两个都不要，而且可以提出一个方法，不管方法是哪一个啊、哦，那这就是他们觉得说啊、哦，你很有创造力，那、啊、你有这个排除万难的这样子的一个态度。所以其实啊、哦，刚刚这个。而且大家也可以选择某一个啊，那就是说，真的有时候就是，如果假如说两个人都不要的话，那你也可以去想想看，真的没有第三条路吗？哦，真的没有第三条路吗？好，这是另外一个 topic 吗？是另外一个议题吗？什么叫公民宪政会议？有听过？有没有听过？我们这边有没有听过公民宪政会议？都没有。有嘛，对不对？一定有的嘛，只是你们想说，老师你怎么问这么蠢的问题？那我都不好意思回答。有嘛，对不对？哈、哦，对，公民宪政会议，公民宪政会议，我们为什么公民宪政会议？因为代议政治，还有注意代议政治还有什么啊、哦？我是赶快把它，OK， 各位应该知道啊、哦，这个。学运或者是社运，好、哦，这段时间啊、哦，那最后就是开始啊、哦，有提出一个方向，提出方向就是说，其实也不是只有福报的问题，还有很多问题呢，而且是更多框架的问题，一直卡我们，这个也卡，那个也卡，卡到最后变成说，为什么选项变得那么少？所以你要create自己的选项的话，其实真的，我觉得这是正确的方向。你要create更多的一个选项的话，你真的要去思考有多少东西把你卡住了，你要去排除掉，你要想办法去排除掉，那你才有很多的选项，而不是只有在就两个当中去选一个。所以我们现在，譬如说，哦，虽然他说你只能不是选蓝就是选绿吗？哦，或者是说你只有选，就是我们常常会被他丢一个二选一的问题。可是我们是应该去思考，就是有些东西是应该你。这些选项的框架，如果把它打破的话，你可以有更多的一个选择。那所以，公民宪政会议呢？公民宪政会议，它现在正要来发动哈、哦，那要去巡回哈、哦，要去巡回。像我你看这封面不错啊、哦，不错看对不对？好了，自吹自擂。我昨天就先在台南社大帮他们暖身一下。因为真的，我发现就是说，宪政，因为我们的宪政，我们的宪法太畸形了，啊、哦，然后太残破不堪了，所以导致于我们很多人，我们一般的人，包括公务员其实一样，包括检察官，我们检察官，他眼中只有法律。但是他没有去想到说，那些依法行政、依法打的那些人，他根本已经超出法律所容许的一个界限，那个叫做违宪行为啊。可是我们检察官不会去主动侦办检查，警察却只会去对人民违法这种，就这叫做刑事的这个刑事依法行政或刑事的这个法治国思想，就是我就是看到你违法嘛，那你说警察打的，他是依照警察职权刑事法，哦。那就会发现说，连检察官都会这样子哦。那像我的同事，我的这个刑法或刑事的同事，他们就说很纳闷，他说今天警察会这样子的一个行使武力过当，你检察官绝对是责无旁贷，因为呢，你没有在个案当中，你没有针对呢，你纵使你不要用放大去检视，但是那一些很夸张的例子，你连去追究，你连去侦办都没有。那你因为什么？因为你认为说那个他是依法，可是他的法是已经超越法，已经到了违宪的一种情况。但是你就看到他是依法，好、哦，那所以导致怎么样？警察他自己就是说他们有一个外他律的一个什么一个行为规范，
啊，如果这些接真就是说真的警察去办，那检察官去办这些案子，针对一些比较严重的个案，起码针对比较严重的个案去树立起典范，就起码这一种，我认为是不可以。啊，那他有没有权利去办？当然有啊，当然有啊，只是他不愿意接受说那叫犯罪，因为他认为他是依法。可是犯罪报案之，你已经超出法律的宪法容许你的一个啊这个权限行使。好，那重点就是说，我要讲就是，其实我现在遇到很多问题，包含我今天在讲这些问题的哈，有些真的是属于宪法层次的问题。哦，所以刚刚有朋友讲到说，就说可能我们不知道，我们没办法去改变，我们知道怎么去改变，那为什么没办法改变？那如果那个框架或者是那个阻碍就来自于宪法，其实你还是得去面对它，你真的得去面对它哈。那其实这段时间我也很衷心的期待，就是说我们现在的这个公民宪政会议哈，可以这个到处巡回，然后呢，广泛的参与讨论啊。那我们如果对这方面有点了解的，当然我们都在学习，但是呢。懂一点点的告诉不懂的，好啊，多懂一点点的告诉那个只有懂一点的，好啊，其实这样子的话是对于这个什么样整个宪法的一个讨论是有帮助的，好。那所以我们宪法其实真的，我昨天跟他们就讲比较完整，其实我们的宪法真的，你大概是中华民国宪法就是不要的啦，真的就是不要的，好。真的为什么？其实从他为什么还存在这件事情就是很好笑了，因为他说什么？他说。这部中华民国宪法为什么不去修宪法本文，要去征修条文？哦，那个有时代背景哦，因为那时候其实中那时候中怎么样？国民党跟中国共产党啊，哦，还有一定的一个什么呀？对，一定的对立。所以那种情况之下哈，哦，或者有点起码还是有点自欺欺人哈，哦，他就讲说。因为我们宪法不能去动它，哦，那我们要以后要把这个中华民国宪法带回神州大陆要去实习。你是在笑那时候还是笑现在？笑现在。那时候要笑，这时候笑更大声。对。对啊，所以你这部宪，这部宪法有，反正我记得它四分之一它是被冻结的，而且是没有被冻结的。那被冻结的是为什么要冻结比较废除？因为想说它会解冻嘛，可它不可能解冻。而且那些没有被动的字也变动了，哦，所以其实这部宪法真的很莫名其妙。那而且还有一点就是说，其实宪法本身它应该要去回应当代的社会问题。比如说，其实，哦，我就说像风险预防，我相信如果对风险这个问题有稍微了解，你会知道，就是说有，就是说这个风险大师啊，哦，这个德国乌利贝克啊。哦他就提到说，全球啊，他就是说，纵使有的国家走的比较前面，可是啊，慢慢的也会怎么样，就变进入一个所谓的风险社会，太多的一个不确定性，科技的不确定性，决策上不确定性，经贸也不确定性，所以呢，我们的这部宪法，我们可以对这些问题来做一个回应，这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啊，那譬如说，包括说。把这个风险预防从风险预防切入去看我们宪法有没有办法给我们回应，其实很多东西可以讨论。第一个，内阁制还是总统制，这个就是一个大问题。我们总统不需要，他只需要每次负责放话，他只是要负责对着媒体讲一些，哦，跳针的话，然后呢限定三个问题，然后他就快要溜走了。你这个对于风险的厘清，对于风险的一个沟通有帮助吗？完全没有帮助。那如果说在总统制跟内阁制之间，你要选择哪一个制度对风险的评估，还有进一步的这个风险的沟通啊，才是正面的，那就是内阁制啊。啊，当然总统制跟内阁制，你可以从很多不同的角度去切入去选择你到底要哪一个。但是如果说从风险的角度来看的话，它风险啊，就是风险沟通对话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这两者之间，内阁制是有意义去。把这些复杂、不确定的事情把它说清楚，或者是说你不说清楚，我们也不会放过你的，因为你每天就是要得来国会，不是那种说什么说啊，抱歉，我不能主动去国会啊，只有立法院邀请我说才能去，啊，没错，宪法是这样规定的，啊，对啊，他就他就
抓住这一点呢、啊，他就说啊，宪法规定啊、哦，那所以说对啊，因为宪法规定，所以你不修宪，你就是得一直这样子啊，你得这个被迫啊、哦，现在这样的困境之下，还有中央跟地方关系的一个调整。我们这几年来很多像这种风险的问题，美牛、食安、福茂，你不觉得地方很怎么缺席、啊、或者是有些地方政府他想要做些什么事情，可是啊、哦，就中央会对呛啊。不过坦白讲哈、哦，我也去做过一些个案的研究，我发现说啊，这个算了不讲了哈、哦。我的意思是说，地方有时候他会放出一些话，可是那个有时候都是假空气。例如说，像那个这个食安的问题嘛，哦，那花莲县就说我们要订一个什么那个什么食品管理什么自治条例，对不对？我看的时候就很有作为啊、哦，啊可是台南市那边法制人跟我讲说，老师那是假的，我说为什么讲人家订条例？他说因为他们知道一定不会过，因为你没有处罚嘛，你只要处罚就要送中央核定，那中央就会跟你讲说这是经济事项。经济事项哦，经就是这个贸，就是说这个就通商嘛，商哦，因为食安市场它除了是食安的问题，那另外一面是货物流通的问题，所以他就说是中央法律才能够规定，啊、哦，所以这货物论落就是因为你没有让他有承担在法上足够的一个责任，所以他也可以去做样子哦，这个虚晃一招这样哦，所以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很严肃的一个问题啊，也是必须来讨论。再来还有选举制。选举制这段时间，我觉得接下来我们要面临的一个难题是什么？那个是他们的问题，那个是可能是他们的问题。而且在制度没有改变的时候，这个选举真的是不是让你是成为，那真的是让你可以实现国民主权啊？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大的疑问，因为。我就是说，我们现在的一个政党政治啊。